第239集。另一个箱子里放着一些书，那些书都是线装书，显得很旧的样子，摆放得整整齐齐。在书上放着一张纸，上面有写的字，用朱砂笔写的。我赶紧拿了起来看上面的字，只见纸上写着：大限将至，急欲远行，踏河西去，再无牵挂。我看着这四个字，赶紧地问麻子大爷怎么回事。麻子大爷看着上面的字，脸上出现了悲伤的神情，张了半天嘴，说出一句：你师父去了。我以为没有说完，看着麻子大爷不继续说下去，就赶紧说：大爷，师父去了哪里？麻子大爷听我这么一说，眼泪都掉出去了。他说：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现在你师父已经在一个平常人不知道的地方作画了。我听到这里，知道师父已经死了，当时哇的一声就哭出来了。这个打击对我太大了，我就那样一直哭，哭到脑子缺氧，产生了一种特别的感觉，感觉全世界的声音都没有了，满脑子里都是师父的样子。但师父的样子很模糊，越是想看清就越看不清，泪水婆娑，眼前迷糊。我开始努力回忆师父的样子，脑海里的回忆也变得遥远起来。我清楚地记得师父拄着铁拐到我家，和我开玩笑要收我当徒弟，我当时很直截了当地拒绝了。然后就是师父和麻子大爷帮我送替身的小狐狸。眼前一幕接着一幕，我越回忆就越难受，越难受就越想哭，到最后头痛欲裂，脑子里不能再想了。于是我使尽全力地哀嚎道：师父，你好狠心，怎么就丢下我而去啊？麻子大爷看我哭得伤心，赶紧的过来劝我，让我不要太伤心了，说师父也是为了不让我伤心，才没有在黄花观里作画的。我哭着对麻子大爷说：大爷，师父他老人家一个人走，身边连个陪到最后时刻的人都没有，他老人家去世的多凄凉呀，现在师父的遗体不知道在哪里，死后没有人给他老人家收尸，我想到这些就忍不住的哭。麻子大爷说：小兔啊，你师父是一个修道之人，非是凡人能理解的。修道最主要的目的就是减贪欲，修正本心，看透人世间的迷雾，返璞归真，才能悟出大道，功德圆满。你师父早就看透了生死，所以含笑而去，隐遁身形，作画成仙，这正是他一生所追求的。修道不就是为了死后能成正果吗？你师父既然托梦给你，对你说已经成了正果，没有去地府受罪，而是到了祖师跟前，你不应该悲伤，
应该高兴才是啊。麻子大爷和我说完，我反而哭得更厉害了。我此时发疯地想师父，想到这一辈子再也见不到师父了，那剧烈的心痛就会袭来。我的哭声先是引来周围的人，接着引来的人越来越多。我爹和我娘可能因为我不回去心里担心，也到了黄花观。他们到黄花观里看见我痛哭，赶紧问我怎么回事，我就把事情说了一遍。我娘听到之后也是非常的悲伤，而那些来到黄花观里看情况的人知道师父已经死了，无不在那里叹息。他们也敬佩师父的为人，有几个人还用袖子抹眼泪。在黄花观里，我整个的后半夜都在哭，一直哭到泪水流干，嗓子嘶哑，可我还想哭。到了最后，家里人没办法了，就把我强拉到家里做好饭让我吃，可我一口都不想吃。我爹、我娘和麻子大爷轮番的劝我，直到中午我才吃了点饭，然后就直接跑到了黄花观里，盼着师父回来，盼着奇迹的出现。就这样过了三四天，我才从悲伤中缓过来。不过没有见到师父的遗体，我还是不住地对自己说，师父也许会回来的。所以只要一到傍晚，我都会到黄花观里看一看师父回黄花观了没有。师父给我留的那个大箱子，我放到了床底下。给我留的是中医书，我也没心思看，因为每次看都睹物思人。放暑假的时候，老师给我发的那本暑假作业，还没有开学，就都成了废纸。因为整个的暑假作业上都是我的作品，怕老师看见后打我。这个假期对我来说是沉重的，首先是大黄的死去，接着就是大黑的生死未卜，最后是师父的离去。一件件的打击几乎让我垮掉。最后开学了，到了学校里，听说五年级来了新老师，老师姓胡。我们到了五年级的门口，胡老师正拿着点名册一个个的点名字。我一看胡老师戴着小圆眼镜，眼镜的后面长了一双绿豆眼，留起了小胡子，两颗大龅牙露出了嘴外，有点尖嘴猴腮的样子。我看了老师一眼，当时就给老师起了一个胡老鼠的外号。我偷偷地对二怪说起了这个外号，问二怪胡老师像不像胡老鼠呢。二怪听了在那里哈哈大笑，一边笑一边说像胡老鼠。都说得意忘形会引发祸事，二怪这一笑惊动了胡老师，他冲我们吼道，什么胡老鼠，是胡老师，不准大声的笑，再笑的话给你们俩耳光。我们一听胡老师的声音严肃，吓得赶紧就闭嘴。那时候老师打我们很正常啊，无论打得多重都不敢回家说，因为只要回家一说，家长这一顿比老师揍的那一顿还狠。胡老师盯着我们俩大声地说道，你们两个叫什么名字。我和二怪赶紧地说出名字。这时胡老师看了一眼花名册对我们说，你们两个学生，一个是倒数第一，一个是倒数第二，这五年级不要你们，赶紧滚回四年级蹲级去。我听见让我和二怪滚回四年级蹲级去，当时一听可就怕了，要是回去蹲级的话呀，我爹非得打断我的腿不可。二怪这一顿揍肯定也少不了了。于是我赶紧小声地说，
胡老师，那个校长说了，现在不许留级，我们是一窝端的升级。什么不准留级？是校长教还是我教？这个班我说的算，校长要想管的话，这个让他管好了。你们把校长叫来，我要问问校长，成绩这么差的学生怎么能升级？赶紧滚回四年级去。我们两个因为说新来老师的坏话，新来的老师不喜欢我们，直接让我们回四年级蹲级。我们来到石头墩子上，两个人商议了一下，决定去找我二哥，让我二哥给出个主意。我们走到办公室里，看见二哥正一只脚上穿着拖鞋，另一只脚光着放在板凳上，手指头搓着脚，认认真真的眯着眼睛看小人书呢。看见二哥正在认真学习，我们赶紧上前叫了声二哥。我二哥头都没有抬，说了声出去打个报告再进来。我们只好出去打了个报告，然后我走到二哥的跟前说道，二哥。我二哥赶紧收取那本小人书，把脸一板，看了我一眼说，叫杨老师。